Pull me out my home, found into you.他没有给餐具哦，我真的是干你娘，真的干你娘，干你娘嘞！
好在对面是没过来掰，三个人全部选择是在包点这一侧，三边 CP。小刀这边封烟之后是只选择一人在假烟，另外两个人则是选择跟包点他在这边对枪。Team DNA 这边人很聪明，枪线站得很开，不给对面说大不了所有枪位的机会。烟反闪，第二时间 CT 这边的话是再补一个乱回烟，想知道 timing 机枪过来 repeat 补枪，补枪队友没有过来帮忙，第二时间补枪也晚了。嗨，李大军，抓住对手的这个防守漏洞，完成这边第二时间小方可以再秒一人。那么一点这边一烟就宣告失手了，是爆头位烧一下道具给一下，五打二。补枪做到位，连杯三十，混死两个！哦，干你啊！他混死两个，他开挂，非常精准的混烟，干他开挂。烟包这边三十是有钱的，他带红领吧。自然是在包头位，是两个非常精彩的混烟。一落局，中路前压过来，如果中路前压必点的话，直接选择提速。第一枪抢近点，烧一下一下 ，OK。哎呦！下包位是不太对，选择下包位。三打二，两人架枪，位置全部锁定在 Jenner 的这边。没人提醒我一下吗？我忘了我是最后持枪了，还是我什么时候绑烟的，我自己都忘了。回归到一个三人强壮，我觉得对着跟你快速提速，让你直接冲上来。黄布这边先打一个，时间没有被拉呀，我差一点点。这边 Cypress 一把，他刚刚差点收到两，可是他到后面已经够不够了。哇，差一发，刚那个。P 这边有一直在看岩边。哦。三打三，依旧还有两名 CT 在 A 区防守。可是他们还没装包哎，他们应该架死。哇，他封这颗烟架不住。现在是怕北方，除非对面北方头铁吧，会想穿烟，应该没那么头铁。然后看来没有要传言，没有要去 A 点去乱了，想要转点。剑魔往 B 点靠，
CT 也是，然后 CT 有意识到他们可能会转点，开始有人回防。刚刚有一个人从 B 点跑到 A 点，可是他们刚刚有意识到可能会回防，那个 B 点 A 要回防那个人回 B 点。哦，有闻到了，很臭、哦，他们转点的味道闻到了，玄邪玄。哦，干。Cypress， 拿下一个三杀。早餐店算不算一种铁板烧？来到上半场最后一回合，这边的话直接选择枪，起两把 Map 刺，看起来是要打一把快节奏。中路直接提过来了，直接几个一个 Freda 打两个，把时间再拉出来。A 点是已经回防到了电梯房的位置 ，B 点想单摸也是被正好抓了个 timing。只剩下 P 中一个人，剩下白枪，还是没有办法。中路这边提速确实很快啊 ，B 点这边和中路是只各有一个人的防守，但是 A 点这边是听着 rap 没有动静，直接回到了靠 CT 的位置，帮队友解围。非常可惜，如果跳台下，而且现在很多大陆人喜欢在老鼠来开台，不知道对，如果可以把这个位置加一个，明明在亚洲地区老鼠牌的 CSGO 没什么人在看，然后有些大陆人很喜欢来老鼠来开台，不知道。或者他们不要去虎牙还是什么的，还是因为他们在国外被锁区啊？国外锁区，然后不能开台。要翻 VPN。8-7，这边 Team DNA 是领先一分进入到下半场，快枪作为 CT。这个图我还看了一下 HLTV 上，因为这个图自己也不是很熟。他这个图，北和井的胜率其实是对半开的，这是我没有想到，我一直以为这是一个匪，但其实他因为对北这个图的警匪胜率是对半开的，很有意思。现在偏 CT 的图就只有 Nuke 和 Overpass， 其他图基本都是 50%50%， 然后上下不超过 20%。 确实 Overpass 我觉得是紧，所以他我一直觉得 Overpass 是紧。 Vertigo 的胜率对比的话是49-51，我不确定他讲对不对啦，不过他刚刚讲说是景图，不过我觉得是景图，因为他们很好就跑到了，除非你头铁去抢点。一人这一枪就倒歪射下一大蹦。OK， 那么下半场比赛开始，这边 Team DNA 是领先一分。要起两颗雷炸 A 包点吗？看一下。并没有，配出一把双枪和250。CT 这边要不要起个钳子？把这些全都起掉。闪光四人出去刷，这边的话 B 点是先打 contact， 哎，非常有意思啊，三人 set up B 点，赤壁单人打侦察，两把枪打输出，再一个第二时间再飘一枪头，白枪近点近点打输出，闪光弹很白，近点直接补你脸上打，你怕不怕？中路包抄到位，一打二。这个回防，哦呦，直接被收门和一枪带走。Team DNA 这边是
补对了对面的进攻方向，但是中路这边 Lurker 是姗，什么叫姗姗来迟吧，应该来的是抓了一个非常好的 timing， 抓了两个背身，最后也是一枪带走了从后路 flank 的 P90。 一颗闪准备刷中，但是这边匪知道你是短枪，哦，直接是 A 点快枪，我们也都知道这张图，不知道我们的控制权是至关重要的。不用多废话，这边是一分三十，直接冲到 A 包点里面。孙烟等一个闪出来，直接给你硬拉走。怎么样，枪械劣势，这么大地方是吧？我喷水在换，还有亮光面。Magic Super 非常果断的换 T A 区。就是长枪欺负你短枪，给你打人换人。中路一个火防 run， 这边的话，雷点是再次的硬抢。CT 这边道具也不是很多，大概就会选择第二时间的反清或者是包点的双架。A 点推颗烟出来，给烟边打一个，就能直接被换掉。包点这边二人在防守，你换一个能不能混到烟里面去？位置比较尴尬。里边包着两个大残，吃鸡，哎呦，被世界位指挥交通位给打了。留下 Q 完一个一档二，身上还有满道具和钳子，没有丢雷暴露自己的位置，现在就看能不能找机会先打掉一个。龙烟撞脚了，最后一打一炸又丢闪了。这里面爆残血，会烧小道，脚不漏了，这边低包，哎，选择直接抢拆。打心脏，打心脏。漂亮！这边的话应该是身法稍稍有些小失误啊，正好是漏了个脚步出来，不过就直接将计就计，再第一次包，让对面以为还是假拆，以假乱真，心理战，九比九。一颗乐空间给你做骚扰，就占了一个非常 aggressive 前点的位置。黄部队友是随时准备帮忙。混残及时跑路，一颗雷，哎，伤害应该炸得很不错，漂亮，直接科比带走。眼这边也是给出一个单向烟，两边左右开弓，这边 P90 适合看出两人联手拿下了整个让步的控制权。非常漂亮的 setup。二手 P90 现在跟进点吸引火力。这到底这个到底是这个到底是真的他自己在爆，还是他去网络上找个实况来那个？一左一右。不过我觉得他声音蛮好听的，不过我觉得他声音蛮好听的。不知道，我有时候觉得有些就是大陆人讲话，有些讲话的声音是蛮好听的。跟我比起来的话，跟我比起来的话是真的比较好听的，讲话比较字正腔圆吧，不像我讲话那么难听又那么尖。
早知道是这。而且这个礼拜六 DJ 小号，哎 ，Crazy Rider 要办那个电音趴，然后他妈请 DJ 小黄呢，是这礼拜还是下礼拜？哇，干蛮好笑的，也不是很好笑，蛮屌的，直接请 DJ 小黄 ，DJ 小黄 Music。我手有点卡住，就是有时候就是我一直这样，然后临时转回去的话，手会卡住。因为我是手腕，我不是手臂，就是超容易卡住，然后手臂我又不习惯。我明年，我明年可能跟你们预告一下，我明年可能会有新的民宿，就是我今天要去签约，今天要去签约，正式签约，然后，34坪吧，然后3层楼，34坪3层楼，透天，34坪，然后1600万，然后有贷款，不是全额，妈全额国税局会查，全额国税局会查。我有时候都听脚步声。终于忘了自己曾经是谁，又是战国战乱把刀子，知道那些不全是无辜的躯体。这个人叫佳慧道士，求的我，你的
是你，因为我知道我给不到你要的东西。我只能偷偷的想你，只能偷偷看着你，总是没勇气，总说不出我是真的爱上你。我刚刚以为，你知道我刚刚以为那什么？我刚刚想说这个可以丢蛋吗？刚好像有那个手雷之类的飞过去，就是花盆。但是我错觉还是我关声音，我感觉好像打不到人。
哎，难有变化，不如喝完这杯就
各自回家，别坐在对面欣赏我的挣扎。一场失败的爱情像个笑话，热的时候兴奋如麻，冷了以后看见自己够傻，人怎么会如此容易无法自拔。一场无谓的爱情像个谎话，甜的时候只想亲他，哭了以后每一句都可怕，人怎么会如此难以了无牵挂。一场失败的爱情像个笑话，热的时候心乱如麻，冷了以后看见自己够傻，人怎么会如此容易无法自拔。一场无谓的爱情像个谎话，甜的时候只相信他，哭了以后每一句都可怕，人怎么会如此难以了无牵挂。我终于忘了自己曾经是谁，中间握着那把刀子，刺透那些不知是否是无辜的躯体。你终于不再想起那闭上眼仍无法不看见的死去，但人们无法停止回忆，直到缅怀也成为了哭泣。终于不再躲藏那份被遗忘默默之谁的原谅，他求的不是忏悔而是有罪的表白。你终于学会了绝望置身事外的旁观者，干你闹事嘞，安安自闭儿，安安啊！我昨晚在哪？我昨晚在昨晚在忙那个我要买新房子的事情，然后跟我朋友出去喝酒聊天，然后我喝可乐。哦，那可以。怎样？昨天怎么了？没有啊，我等等要去签约啊，那个
这次是我有史以来买最贵的房子，因为西西尔也要打，住新安，新安，敢买房子又不是要那个，这是我有史以来买最贵的房子，敢1600。1600万，有贷款不是全额，1600万，我的妈！分几期哦？没有分几期啊，反正我明年就缴完，我明年或后年就缴完了，所以我根本没差到几期。因为我用房贷最主要是怕国税局会查，你知道吗？因为现在都是用那种，你知道现在都是 AI 查账吗？就是只要那个 AI 查到你那个购买资料有问题，他就会报国税局。对啊，会抽啊。对啊，然后那个 AI 查账好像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我不知道，我银行的朋友说大概查两三年就不会查，所以他们都叫我说明年或后年再缴就好，再一次缴就好。前来学习，嗨八龙神，嗨红茶，这逃税专家哪有逃税，这叫节税，讲好了，都爱乱讲节税哦。来学习怎么省钱。敢说真的、欸，我很想带你们一起那个，我希望我身边的朋友跟我一起好，只是有时候我不敢乱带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怕，因为哪一天炸掉的话，你们要找我，我也不好意思跟你们讲这样。然后我现在就在等一点，他们跟我约2点了、啊，然后我1点先去那边坐一下。割掉头针，免得心的一天，别再伤重的心痛。如何买房？但可以买房啊，敢不是？敢买房很简单哦。你贷款，你啊，我最土炮的方式就是你去买一栋房子，然后你用那个租金去赚那个、啊，然后再用你原本的工作去养，你原本工作就可以养自己了，然后你用你的房租去养房子啊。我以前是这样养啊，啊，只是资金不够，你可以先从套房开始买啊。只是干台北很难呢，我是因为运气好生在台南，因为以前台。先不要说以前啊，现在台南也很便宜啊，台南4-5-6年的房子300-400吧，比较行情比较差的300-400啊，有装潢过的300-400啊，然后你拿去租人，然后你这样贷款下去的话，每个月应该缴几千块吧，然后拿来去租人，然后再用你一般的工作去，应该是可以赚回来，只是前提是你要有租到人。请问可以打工换宿吗？资金不够，资金不知道哎、欸，干我北部房价我是真的不知道，听说干北部房价我要买4栋才能买一栋吧？干北部我是不会想，南部的话，干南部哦，南部现在透天越来越贵，现在透天都快，现在很难找1000以内的。帮我选民宿，不是哦，现在4楼都超贵。我现在瞄，我现在那种看那个，我看那个什么、啊、住商啊，有潮市那一些刊登的，他们4层楼都超过百，不是、啊、超过1000啊，不是超过百，
都已经快破千了，现在很难找一千以内。而且你不是贷款就无底喽，因为你不是贷款就无底喽，你只要一直买房子，然后那种你好像买两次房子吧，银行就会认定你是投资客，啊，本来1%的会涨到2%，会涨到2%，那个利息会涨到2%，干有个低的，哈。然后我他妈白痴，就是我不是之前我好啦，干我就直接跟你们讲了，我最近有跟人家借钱的，不是说什么我最近缺钱跟人家借钱，只是我懒得去银行汇钱，就是我新开我就拿我别的账户的存本拿去办新开户，就干妈的那个银行专员觉得我是白痴，他就是说你有记录，不管你换哪一家银行。汇率不会降，干你娘！我想说换家银行汇率又会降，操！然后我现在被政府认定是投资客，不会吧？是对啊，连结的啊！我那时候以为不连结啊，然后我那时候不是跟许宗明他们借钱。也不算借啊，就是我懒得汇钱，我懒得去银行汇钱，因为我没有网银，所以我只能去那个，我只能去 ATM 或者是去银行柜台汇钱，反正都还了，没错。哎、欸，但不是，我还欠许宗明2万，因为那个 ATM 限额只能三万，一天限额，所以我等等去完健身房，顺便还那2万。干，听你这么说，我好像还有2万没还许宗平。干笑死！反正你借我钱，我一定是会还的、啊。我没还，几乎都是懒得去银行。我是很讲诚信的。跟我借人家钱，我是很守信用的，只是看我会不会去银行而已。会不会去银行？或者是我找我朋友找我的借我钱的人还你，只是通常他会不会屌我就不知道。而且干现在房子是真的很难找一千以内的，就是以透天来说很难找一千以内的。我现在都没有，就是先扣掉一些很差的物件呐、啊。干说真的，我现在很难一年买一栋。我现在可能这次买，我可能近两三年不会买房子。不是我大嘴炮，就是干现在房子越来越难买。然后我最近都是嗨丽莎姐，我最近有时候都会去法院啊，不是我被告、啊，不过我有时候被告去法院也是啊，我最近也常常被告。啊，那另外一回事啊！我最近都会去买那个持分法，就是那种那个一栋物件，然后会分好几笔，我都会去买那个，然后去申请那个
法拍，然后再分钱。我最近都买那种十分法。对，反正都卖得了，确实。只是有时候会那个。对啊，越来越资深，确实。对吧、啊？不知道哎、欸，干我现在，我身上好像有超过十笔。然后我最近干，然后我现在也没办法。我最近有十几笔，然后还有一栋还正在打算买。还是你来谈谈住了，好，方便是方便，废话，对啊，只是台南我觉得很不方便，也没有说不方便啊，就是去过我去过高雄，还有其他地方干，那么路好大条，然后台南路超小条，然后还一大堆三宝。高雄一堆白痴老人，又老又穷。你看啊，就是这就是你们把韩国瑜逼走的下场。这就是你们把韩国瑜逼走的下场啊！现在又老又穷，哈哈，再投给蔡英文啊，白痴！再投给蔡英文啊，白痴！哈哈，蔡英文执政的下场。我告诉你，我不是懒的、哦，我只是单纯想打嘴炮而已。假如说今天是韩国瑜当选，我也说韩国瑜执政下场。这次不去投了，干我一定投啊！我这次一定投送，反正我上次投票投宋楚瑜啊，只要这次宋楚瑜又有投了，我一定还是投他、啊，投到他死掉为止、啊。那。然后台南市长我就选 Crazy Friday， 爱国瑞，还是这边选里长干不行哦？你知道你选你去选那个什么？你去选里长的话，他们会查你的那个，他会查你的税，然后还会查你旗下房产。然后我光是查税这一点，我就没办法过。因为我都结了太多税，我结了太多税，我签约没有啊？我最近我买房子啊，我买新的房子，没有啊？那他们就是资产转移啊，他们可能就是把资产转移到什么？假如说我今天去学来选，然后我可能把资产转移到我妈还是谁身上，我妈还是我爸还是我儿子身上之类，差不多这样。还是你转移都可以，银饰也是保值的东西啊。光是我的老鹰那时候买100多万啊。现在涨到150啊，好爽！现在涨到150啊，还是尽量大 CS 哦，算了吧。等等，有人来爽我说我怎么都买贴纸箱，贴纸这种东西贴在上面就是不保值的，只有刀子是保值的。等一下，我被人家靠北怎么办？等一下我被靠背怎么办？对不对？
我现在言论很危险吗？会吗？我没有影射什么，我没有影射什么，我很 respect 哦，这个人很和善 ，fucking respect 哦。你买一堆一线特工，有人要叫我一线三队的吗？加入我借你一双一线特工。哎，世勋卖的那一张贴纸是不是人民币五六百块那？是五六百块那一张？当然体是五六百那一张啊。万一他真的他那个四连买的是多少？台币大概要多少？没有，我只是好奇问一下，因为我想要把我略魔换成全新，反正保值嘛。我想要换成全新，可是他那个 combo 还行吧，只是感觉好像 buff 很少见，好像 buff 好像很少人在贴，会比较好。干，可是皇冠不是三四万吗？我是花不下去的。干，他比迈阿密还贵，他比迈阿密还贵。可是你这样我会被人家靠北说那个贴纸是一个没价值的东西，贴在枪上就没价值，我会不会又再被靠北？都是收藏的，确实。你都如何回忆我？带着笑或是很沉默？这些年来，有没有人能让你不寂寞？后来，我才先学会了如何。去爱，可惜你早已远去，消失在人海。后来，终于在眼泪中明白，有些人一旦错过就不再。后来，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，可惜你早已远去。没有，我只是好奇问一下而已，因为世勋那把是崭新的嘛，对不对？我只是单纯想要买崭新的而已，然后我只是好奇说世勋那把大概多少而已，好奇问，没有吗？只是我觉得他那样贴是好看的，以色调来说的话是好看的，只是价值可能一定是没有比皇冠好啊。但你不建议，还是我乖乖的找全新，然后四连泰坦补贴啊？感觉四连泰坦补，感觉水马或 C 9比较适合那个，感觉最基本的 combo 就是水马嘛，然后 C 9，然后泰坦补贴。因为你当初想买。确实，只是太贵，我买不下手。就是我就是那种有钱，可是我还是比较偏向买便宜，就是能用就好，能用就好的便宜那种。干，舍不到哎。确实，我也想买啊，可是不想花那个钱。
个无人的海边，海洋来来又去去，有太多记忆，快乐现成谁退去？脚步成对，因拢含落因落去，谁知影你对倒位？变作寒冷的冬天，酿出一杯乌咖啡，是体会为什么伊也知道这对味，苦苦的咖啡，因落因落因落去，因落这十四杯无咖啡。在做年去一年，你干什么都没人，完了，死都没人了。问我剩偌济勇气，真假啦？一点都没电脑了。被无视绝对可以，不知道之后再挑吧。反正我现在一定是有钱那个、啊，我现在一定是有钱买的。我说以买底价的话，我现在一定是有钱买的。我现在还有是，我现在这边有那个、啊。我现在还有4800。可是我要肯偏高，你说，干他现在降价，我上次看的时候他现在降价，我上次看的时候3100，3100，中国公安。瓦肯偏高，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我是想要先买一个，反正我现在想要拿全崭新吧。可是你这持枪视角，不要再酸我持枪视角了。不要再酸了哦，妈酸命！不要再酸了哦，没事啊，再酸我要忧郁症哦，真的会忧郁症哦。
我不是赖宏霖，秒哪打哪。哦，这16年水马，这个又多少？有人认真爬分吗？干，没有。有人跟我说这个怎么爬都不会升牌哦。与其这样，干脆随便打。哦，干这个更贵耶。哦，有看到哎。那我这把可以卖多少？我这把硬要吹的话，可以卖多少？我这把硬要卖的话，可以卖多少？可不可以多吹多少块？官皮不会动啊，不是说不会动，我这种。科隆全息科隆可以吹多少钱？干！问阿基，我怎么没办法看我那个多少？干没办法看那个价钱。完美那会动，真假啦？跟那个神雕侠侣一样哦，他在动。哎、欸，干不行哎、欸，我这样玩下去，干不能，我不能这样玩，我玩下去的话可能要一个小时。那我还是继续搞自闭好了，干排一场我可能要玩，我可能那个要迟到。他在动，敢先别讲啊！妈，上次打我队友完美 S 跟低能儿一样啊！也没有乱打、啊，我们还是赢啊！只是我觉得我队友都脑残，妈的完美 S， 妈行为跟。干，我还记得那个蓝色就是完美 S 啊！那说什么我箭头没带包？干你娘！我都近点，我都近点杀三个了！你妈跟我说你箭头不能拿包！干你娘！真的是哦，没被我干过。假 S。干我不知道啊，不过他很低能啊，然后被我。然后我跟哈利在打配合，然后打到最后他开始好声好气，只能底价是不是？主播请说。我不是我，我就是我，你不是你。军阀。哦，是啦。我不是我，我就是我。你不是你，你就是你。预购了没？还没。不过一定是要预购啊。反正我已经对《战地风云》失望透顶。啊，教你们单香烟啊，这是教学台啊。教学搞手法，哎、欸，这边丢着，然后跳起来，哎、欸，太强了吧！他就是单向烟了、啊。64TIG，赞啊！啊！他把我头打爆了。
压抑。我就是我，我就是我，你不是你，你就是你。黑烟重重，我们心不乱。这啥？那你没救，什么东西这啥？太强了，感觉啊，休闲都是白痴了。啊，这个人还想刀诶、欸。你干干，完美都白痴，真的。然后还把自己摔死，干超可悲。屌，干还把自己摔死，干还两个。没子弹了，干超可悲，你知道。干真假都没人，我那个人会不会在后花园，然后去装逼啊？我感觉怪怪的，很臭。怎样？又有人摔死是不是？又有人摔死了。啊！干休闲就是一大堆洗卡的。真的三个字超可悲。好小了。干他们好像只会下，他们只会进 B 下、欸，超可悲。
干你娘嘞，上下都有啊。不是欸，他们怎么那么喜欢下飞机啊啦，哦呦他们有病欸。操。啊怎么剩下一个，你妈的剩五滴血离谱。那也存积累。妈杀一两枪身体，我操。哇你睡呀，你睡呀。不爆头三枪死。我妈我又能打到头，我操你妈打鸡巴上。再 A 点再 A 点。哎那个伊卡洛斯陨落有多少钱，还在说再 A 点再 A 点。哎鼻通没有小心 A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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中没人，又小又小啊，对 A 下我来了，我真屁眼子来了，妈的死了，他家暗道一个，暗道暗道，我操吓我一跳，掉包了这边，应该 A 小不会放我狗吧，我感觉都在 A 大A 大双门那附近，A 小应该不会放过，干会不会开光啊？哦，这个顺位，这个顺位我喜欢。完了，跳不上去，算了，干。靠呗，
一直没干。直接他妈甩一去！主播等等要谈大事吗？就，干我这烟没有加速。那个我要买房子啊，我最近刚谈好，然后要去签约，要去签约。我们家A 坑里面 A 坑最后一个狙，你们妈直接从那跑下把刀了，我操！A 大到两个了。我加你上去。A 大好几个 A 大。伤也小吗？伤也小吗？缺一小吗？他捡包了，捡包走了。我这个蹲键没法按了，我操！A 坑里还有一个。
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 ，Game Over。啊，再教你们一个烟啊，只是这个烟我觉得有点吃那个感觉，就是有点吃情况，就是你在这边丢颗烟，然后你要蹲着哦，站着他们会看到，蹲着的话他们有点看不到，你这样架单向烟，这个也是一个单向烟，只是你站着的话就会被看到，你要蹲着，就是它的弹点就是你直接瞄这里。你弹点的话是瞄我现在打这个方块，这个方块丢的话，然后你就这边蹲着，只是有点看情况啊，因为有些场九九才会打中路，你知道，就九九从中路会上来，然后有时候你封中烟不一定他们会往中路，啊，有时候你就要看你队友当下情况还是怎样，蛮吃感觉。傻小，中路刚刚不是有人吗？啊，中路怎么那么快就倒了？我觉得四打二有机会吗？啊，怎么有电子歌？这不是哪里？啊，怎么会有电子歌？
完了，转不起来。帮我继续看那个 B 栋。刚不是说要看 B 栋吗？你干嘛啊？一打一打
干你娘嘞！张先生投资没有啦，我买透天啦，然后我签约网我要去健身房了，没有啦，就我最近又买房了，然后干这是我买最贵的，1600万，1670，操你妈，超贵。哎，我们小王就很胜利，1600万对他来说没算什么。你看，讲话都好酸哦。小王就很有钱。摆两个。啊？不同人哦。笑死！你们 L 位摆两个，我刚以为同一个。只有6000，老谦虚了，你就很穷，你只有1600，怎么可能？你老谦虚了，你就很谦虚。敌人没有猪爷大。来，哦，那个黄线黄车，对面自己封的，就这个人封的，退出这个封的，被你发现了。宅总，那个啊，你说那个封烟我扔的，没错。啊，你个宅总，你就是个宅。啊，中路这个狙，
不是啊啊，这种我反正是想丢 B 栋半箱烟啊，只是我忘记怎么丢了。他妈看着就不大，还要哇！你们倒了，你们队友好像扛不住哎。那是本家。哎，这毕竟休闲，这新手太多了。你这没事啊，打好啊。不是，这飘零他们打一个摩托车，全在头上飘。靠腰摸太快了，我还以为你还在，我还以为那个人还在中路。加八加八。这个档我差不多休息，要出去买房子。干这样也容易。但我记得这边也有个单向，我只是忘记怎么丢。想一下这边单向怎么丢。这样吗？这样是单向吗？但我忘记怎么丢，算了，管他呢。哦吼，回去。干嘛？有病是不是啊？干我还干打针还会被踢耶，操！笑死我！我刚刚要被踢出去了。我怎么知道？我刚刚被突然结束，我就被人家投票出去了。我他妈刚才被 VA 在那充几号就。不，我来。
啊，就你们刚刚诽谤，刚刚诽谤就是真的比较差，我刚好被我杀到爽而已，我还要被踢。那估计有人 CF 玩多了。玩个匪方看看，哎，那咱们赢了呀！兄弟们，你们先死啊！你们先死。没事啊，我打突破啊，帮我扔道具哦。哎，不要十下十点柱子包啊！哦，好，没事没事。我帮你打赏哦，背身。哥们儿，你不是突破吗？怎么一个没啥呀？不是，不是啊！队友都帮我捡完了。我死了，看着你全在后边狗着，我操！刚才有个大兄弟在偷偷瞅见。行吧。两个人半血。A 大的那个夫，哥们儿，你怎么一到这边这么拉了？我操！不是你们进 A 大没人在扔闪的，然后刚两个人挡到我前面啊！我都上了 A 小了，人呢？包，尴尬喽。不二掉 A 门了，打，结果你们一个人都没来。不是啊，估计全他妈在 A 门。可能应该都在 A 大。包直接往 A 大送啊！我想说拉走一个，我要赶快跑啊，就没办法，那个夫两把。我在想他带个包为什么要冲啊？你们为什么还要在 B 一、B 二看待嘞？这哥们儿有点憨，不好说。哎，我操！不是吧，我他妈连 AK 都洗不起。我去 B， 然后我打慢的。我打 B， 我打 B。我中门进。哎，那又是哪个副？我麻了，没人要往前顶。妈的，还跑对面去了！你干什么呢？下班。包下包，你下包啊，哥们儿，对菜鸟王，你下包。欢迎来到凶险。有个叛徒。我操！你没看到？赢了。
先不要说赢啊，只是他们没在看小地图。没事，他拆不掉了，你刚才那个苗。你们不行啊，我居然是第一。那你第一的话，只是你 K 头 K 的太多。你刚才在他妈家 K 我俩头。妈杀第三个，别对了，我操。什么意思啊？直接往 B 下扔颗雷，我直接砸身上残血啊！害我以为是敌人啊！啊，等不下去了，我要出门，小心 B 一。啊，吃饭？哎，不是，签约签约，出去签约，然后晚上再说。哎，邓宝，邓宝，邓！哎，对对对对，我的火，我的火！林狗洞，帮我一个，帮我看狗洞，过来，过来，你看。我在看外面。嗯，你看，你看。有人吗？窗口，看一下，你们自己看。